哎，妈妈，我想听那个《弯弯月光下》。阿布，蒲公英在流淌，闪着微亮的光。你很符合这个地方的情调。有没有你口水味哦？没得。啊！哎呀，每一次都是一盆冷水。快点，妈妈要唱歌了，欢迎。问人家妹妹好捧场。嗯。只唱一点，这个真的不行了，太那个，太甜了。弯弯月光下，哎，我想吐哎，我怎么有点想吐？没有，你找一下当年十八岁那会儿的感觉嘛。以前的感觉跟现在不一样，现在想吐。又没有其他人在，你怕什么嘛？我们在山里面。乘着微风，哇，好多星星啊！偶像剧的感觉啊！完了，这咋唱了这个？你是不是感觉天上就有星星了？闭上双眼，感觉你在身旁，你是弯弯月光。我觉得没变，他还是那个声音，弯弯月光下，他还是那个声音。弯弯月光下是猪猪很喜欢唱的一首歌，最早我跟他谈恋爱的时候，我们在 KTV 唱歌的时候，他老唱这首歌，他声音很甜。最早我们大家彼此不了解的时候，我们就是通过歌声啊，让彼此拉近了距离。